是11月24号，农历日子来到10月13，冲煞属狗58岁的观众朋友，冲煞的方位是南方。今天的吉时在子时跟丑时，适合定盟祭祀，但是不适合开始跟交易。以上农民历提供给大家作为参考。纽约一个动物园今年夏天诞生了2只红毛熊宝宝，前几天这2只宝宝公开亮相了。新闻最后带你一块来看看他们可爱的样子。我是刘一涵，感谢您的收看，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，我们再会。